啊，这318边上的这个列达村，这是一个很宽敞的一个广场啊。然后这个列达村口这边啊，这边过去大概20米左右，有一个小店可以购买那个生活物资，有菜有肉啊。然后厕所不是旱厕哈，而且有人管理的，每天有人打扫，相对比较干净。而且这边接水不用到厕所这里接哈。接水的话，在厕所后面这里有一个很大的水管，跟厕所是同一个水源的。接水可以在这儿接啊，很方便，而且可以洗衣服。然后骑行露营的朋友哈，可以在这后面搭帐篷啊，很友好。啊，我的车这停了大概有4个晚上了哈，一个挺不错的露营地，列达村啊。